Hello， 屏幕前的新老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跟大家聊一个所有人都必须正视的健康问题。现在得肺癌的人真的是越来越多，而且出现了一个特别反常、特别让人担心的新趋势。先给大家说一组我们中国国家癌症中心的真实统计数据。我们中国呢，每年新增的肺癌患者大概在82万人左右，每年因为肺癌离世的人群超过65万人。很多人听到数字呢没概念，我给大家说的通俗一点，平均下来每1分钟呢，全国就有1-2个人查出肺癌，每2分钟就有1个人死于肺癌。这里说明一下，这是全国全年大数据的平均概率，不是说时时刻刻精准发生，但是足以说明现在肺部疾病的发病率真的非常高。而最让肿瘤科医生担忧的还不是数据高，而是得病的人群彻底变了。以前呢，我们都觉得肺癌呢就是老烟民、常年抽烟的大爷才会得的病，但最近呢10几年，国内外大量权威研究全部统一发现一个事实：不抽烟、年纪轻轻的女性正在快速成为肺癌的高发人群。2025年，国际肺癌期刊公布了一项长达16年的大型临床研究，跟踪了24000多名肺癌手术患者，结果非常明确。肺癌女性患者的比例从原来的30%多涨到了接近1半，而且这些女性患者里70%以上一辈子都没有抽过烟。40岁以下的年轻女性肺癌人数16年直接翻了1倍。另外，英国医学期刊开放版在江浙沪做了超100万人的长期随访，也证实了同样的问题。从2007年到2020年，不吸烟女性的肺癌发病率整整翻了1倍。现在40岁以下的年轻人里，女生的肺部病变发病率已经超过男生了。既然讲到这里，很多朋友肯定特别疑惑，不抽烟不喝酒，也没有长期接触重度污染，好好的肺为什么会越来越容易出问题呢？很多临床医生总结过后发现，除了大家熟知的吸烟、二手烟、厨房油烟、家族遗传，很多普通人忽略的日常饮食问题是肺部慢性受损的重要叠加因素，尤其是我们家家户户天天用的冰箱。我真心跟大家说一句实话，也是医生反复强调的重点，冰箱只能保鲜，不能保安全。很多人一辈子都搞错了一件事，觉得东西放进冰箱低温冻着冷藏着就不会产生有害物质，放多久都能放心吃。实际上，冰箱的低温只能减慢细菌和毒素生长，根本做不到杀菌排毒。很多食物放在冰箱里久了，外表看着完好无损，里面已经悄悄滋生霉菌，产生亚硝酸盐毒素。这些东西单次吃身体不会立刻出问题，但我们人呢是一天天过日子的，长年累月日积月累的吃，毒素持续堆积，慢慢损伤肺部细胞，降低肺部免疫力，最后大大增加病变风险。今天呢，我就结合权威食品安全标准、肿瘤医学研究，老老实实跟大家讲清楚冰箱里放久了会悄悄伤肺的5种食物。没有夸大，没有制造焦虑，全是长期生活里真正会拖垮你肺部的坏习惯。这第一种，长霉点的坚果、五谷杂粮，花生、核桃、瓜子、玉米、小米，这些干货很多家庭都是一大包放冰箱，吃几个月都吃不完。最常见的错误做法就是食材长了一点点霉发白长毛，把霉点抠掉，剩下的接着吃。我告诉大家，这个习惯呢真的非常伤身体。食材一旦发霉就会产生黄曲霉毒素，这是世界卫生组织明确划定的一类致癌物。很多人只知道它伤肝，不知道它同样会损伤我们的肺部细胞，破坏 DNA 自我修复功能。而且重点来了，霉菌的毒素不只是长在表面，肉眼看到的霉点呢只是冰山一角，毒素早就渗透到食材内部全部纤维里了。更为关键的是，黄曲霉素特别耐热，我们家里普通的煮蒸炒炖完全杀不死，煮不掉这种毒素，所以哪怕你高温炒熟，毒素依然存在。偶尔吃一次没事，但是常年习惯性这么吃，肺部损伤就是慢慢积累出来的。正确存放方法，坚果杂粮开封后密封冷藏，最好1个月内吃完，只要出现发霉、哈喇味、出油变质，直接整包扔掉，不要舍不得。这第二种，冰箱冷藏超过3天的剩菜剩饭。剩菜剩饭放冰箱是每个家庭都有的习惯，很多人认为没馊没异味，冰冰凉凉的放4-5天照样吃。但是真实的科学情况是，熟食放冰箱超过24小时就会开始产生亚硝酸盐，
放得越久含量越高，反复加热，反复冷藏，有害物质呢会持续增加，细菌呢也会不断滋生。亚硝酸盐进入人体之后会转化为亚硝胺，也是明确的一类致癌物。它最大的伤害不只是伤肠胃，更会长期刺激呼吸道和肺黏膜，让我们的肺部抵抗力越来越弱。对于不抽烟的女性，肺部本身没有烟酒耐受度的人，这种长期慢性刺激影响会更大。所以再次强调，不是吃一次就会得病，是长年累月的饮食习惯叠加出肺部风险。正确存放方法，剩菜尽量当天吃完，最长不要超过48小时，超过3天的熟食直接倒掉，不要心疼。这第3种，冷冻超过半年的腊肉、香肠、腊鱼。很多家庭冬天做一大堆腊味，往冷冻室一放，吃整整1年。大家以为零下冷冻就不会坏，其实腌腊制品呢属于加工肉类，本身就有健康风险。第一，长期冷冻，肉类油脂呢会慢慢氧化酸败，产生哈喇味儿。长期吃这种氧化油脂，身体呢会出现持续性慢性炎症，全身器官呢都会受累，肺部呢也会持续处于受损状态。这第二，长时间存放呢，腊味里的亚硝酸盐会不断转化，有害物质慢慢堆积。如果中途反复解冻，密封不好，还会滋生霉菌。再加上腊味、高盐、重口，长期吃会持续刺激我们的呼吸道，让肺部屏障越来越脆弱。正确存放方法，所有腊味冷冻最好呢不要超过6个月，一旦发黏出油有异味，直接丢弃，不要食用。这第4种，轻微发黄腐烂的绿叶蔬菜。菠菜油麦菜、生菜这些绿叶菜水分很高，放冰箱呢2-3天就会烂叶发黄。绝大多数人的做法就是把烂叶子摘掉，剩下好的继续炒。从食品安全角度来说，这是不科学的。蔬菜只要开始腐烂变质，细菌霉菌呢就已经扩散到整颗菜里面了。而且蔬菜腐烂之后亚硝酸盐含量呢会成倍暴涨。新鲜蔬菜呢几乎没有风险，但是变质蔬菜长期吃、经常吃，毒素会不断堆积，加重肺部代谢压力。正确存放方法，绿叶菜少买勤吃，冰箱存放呢不要超过2天，只要腐烂、发黏、黄叶多，直接整颗丢掉。这第5种，开封放太久的调味品。酱油、醋、蚝油、酱料是所有人最容易忽略的伤肺源头。大家看包装保质期1-2年，就以为开封后放冰箱随便用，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外包装保质期是未开封的保质期。所有调味品一旦开封，接触空气、水汽、细菌，就算放冰箱也会慢慢变质。尤其是蚝油，水分高、糖分高，开封1个月不吃完，非常容易滋生霉菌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我们每天炒菜呢都在用，每次量不多，大家感觉不到问题，但就是这种每天一点点、常年累积的摄入，持续伤害我们的内脏和肺部。正确存放方法，蚝油开封冷藏，务必1个月内用完。酱油、醋最好3个月内用完，只要浑浊、沉淀、有异味，直接扔。最后呢，我给大家总结2个最关键、最权威的护肺重点，全部来自国内肺癌筛查指南。第一，远离所有烟草烟雾，1手烟、2手烟、3手烟都是肺部最大的杀手。女性朋友呢，还要特别注意厨房油烟，做完饭多开一会儿油烟机。这第2，定期做肺部筛查。40岁以上有家族史、常年做饭、接触粉尘的朋友，每年1次低剂量肺部 CT。肺癌早期完全没有症状，不靠检查根本发现不了。早筛查、早干预是目前提高肺部疾病生存率最有效的办法。最后呢，真心提醒大家，健康真的不是靠大病治疗，而是靠日常一点一滴的好习惯。不要为了省一口剩菜、省一点食材，日积月累透支自己的肺部健康。把今天这5个坏习惯改掉，就是给全家人的肺部上了最好的一层保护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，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如有健康问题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